欢迎收看《黄金年代》，人生如梦，回忆如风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港剧曾是几代人的童年回忆，而在很多观众的心中，83版的《射雕英雄传》已经成为了他们内心深处的白月光。83版《射雕英雄传》距离首播已经40年了，这些年来，已有出演这部剧的演员们很多都相继故去，每位都是观众的童年回忆。今天就来盘点一下83版《射雕英雄传》中已经去世的演员们。一、吴孟达。吴孟达在剧中饰演丐帮的一位长老，他虽然一生都在演配角，但是有很多搞怪的角色都给大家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吴孟达生前与周星驰合作演出多部喜剧电影，《赌圣》《逃学威龙》《九品芝麻官之白面包青天》《破坏之王》《少林足球》等片，后转往内地发展演出科幻电影《流浪地球》。达叔一生风流，一段婚姻，两个红粉知己，可是他也承担起了作为一个男人应有的责任，即使在60几岁的高龄，依然演戏赚钱，照顾每一个家庭。2021年，他因肝癌去世，享年68岁。二、翁美玲。翁美玲是《射雕英雄传》这部剧里的女主角，而由她扮演的黄蓉一角是整部戏的灵魂。无线电视台采用海选的方式，从数千人中选出6位候选人，然后由金庸做最后决定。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，翁美玲抓住了这个机会，赢得了金庸的青睐，而她也不负众望，扮相和演技都无可挑剔。翁美玲之后再无黄蓉。《射雕英雄传》之后，翁美玲又出演过《佳人心》《决战玄武门》《楚留香之蝙蝠传奇》《楚河汉界》等多部剧集。可惜的是，她虽然事业顺风顺水，却情路坎坷，曾和著名影星汤镇业恋爱，或许是太过痴情无法自拔，在俩人闹分手后，她一时想不开，永远地离开了我们。三、时间。时间在剧中饰演裘千仞和裘千丈这对孪生兄弟，一人分饰两角，演技出神入化，完美切换两个角色。时间江湖人称奸人奸，香港电影反派鼻祖，早年和关德兴、曹达华组成铁三角，是黄飞鸿系列的专业反角。到了70年代，和李小龙、许冠文作对，诸如龙争虎斗的韩先生，半斤八两的九叔。到了80年代，开始慢慢转向正派角色，师弟出马中正直不阿的捕头，魔翡翠的搞笑石探长，英雄本色三中的老父亲等。四、江毅。江毅在剧中扮演江南七怪之首柯镇恶，人们都调侃这个角色说，老头吵架从来没输过，打架从来没赢过，想想还真是如此。所以江毅把这个角色演得很是让人难忘，喜宴不得，哭笑不得。除了《射雕英雄传》，江毅还是周润发版《笑傲江湖》的东方不败，据说很受金庸推崇，塑造金庸武侠剧的角色信手拈来，时装剧也不在话下。大时代的陈万贤，义不容情的李丽，笑看风云的丁进，都令人印象深刻。可惜他在2013年3月因肺癌去世，享年77岁。五、关海山。关海山饰演的陆长风是黄药师的徒弟，擅长奇门遁甲之术，因陈玄风和梅超风盗书事件的牵连，被师父断掉脚筋，赶出桃花岛，后来在太湖建造归云庄，并生下一子陆冠英。关海山江湖人称虾叔，是吴孟达的师父，香港知名粤剧老关，50、60年代他是粤语电影的首席小生，但大家更熟悉他在80、90年代电影中的表现，可以是 A 计划里的七帮半，也可以是雷洛传的探长，同时也可以诠释辣手神探、赌城大亨、古惑仔的江湖大佬，
当年还获得香港电影金像奖和台湾电影金马奖双料最佳男配角。六，惠天赐。惠天赐饰演的陆冠英是陆乘风的儿子，英姿勃发。他和程瑶家的感情之路比较艰辛，幸亏得到黄药师的帮助。惠天赐是香港动作演员惠英红之兄，早期拜在粉菊花门下学艺，林正英、董伟、孟海都是其师兄弟。在邵氏期间，没有妹妹惠英红名气大，只能演一些配角，没有出头之日。八十年代加盟 TVB， 演过不少武侠剧，但能让人记住的没有多少。最经典的角色莫过于陆小凤之凤舞九天的西门吹雪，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剑眉星目。与此同时，《水浒传之英雄本色》《刀》《星月童话》《杀破狼》《导火线》等电影中也有他的身影，只可惜戏份太少，全都是配角，想让人记住确实有点难。七，苏杏璇。苏杏璇饰演的李萍是郭靖的母亲，是一位优秀的母亲，没有她的引导，也成就不了后来的大侠郭靖。在成吉思汗逼迫郭靖的时候，她以死教子，和丈夫郭啸天一样义薄云天。苏杏璇毕业于无线艺员培训班第一期，八十年代就开始演母亲这一类角色。除了《射雕英雄传》，印象最深的还是义不容情的叶秀云。虽然只是一名清洁工，但还是收养了丁有健和丁有康两兄弟。演艺生涯几十年，在去世前的一年，凭借《夺命金》斩获最佳女配角，也算是没有留下遗憾。八，关京。关京在《铁血丹心》中饰演岳飞后人岳文，《华山论剑》中饰演卢有角，作为丐帮长老，一直坚定地支持黄蓉和郭靖，后来升级成为帮主。关京是 TVB 的熟脸。先来说武侠剧中的角色，九五版《神雕侠侣》的潇湘子，吕颂贤版《笑傲江湖》的余沧海，黄日华版《天龙八部》的不平道人，陈锦鸿版《雪山飞虎》的无尘道人等。另外，他还是《西游记》中可怕的梦魇，陈浩民版《封神榜》的魔礼青，《巾帼枭雄》里重情重义的沙寨主。九，邝佐辉。相比较《神雕侠侣》的出场，大家都忽略了尹志平在《射雕英雄传》中也有露脸。奉师傅丘处机的命令，传信给江南七怪，并试探郭靖的武功。邝佐辉是无线艺员和主持人，演完了尹志平，后面媳妇熬成婆，在朱茵版《射雕英雄传》中成了马玉。在 TVB， 他多塑造配角，而且职业多变，诸如医生、主持人、牧师、检控官之类的角色，生活中也是一位好好先生，深受大家的喜欢。十，谭炳文。谭炳文饰演的札木合，前期和成吉思汗是安达，后期铁木真的势力不断扩大，两人有了利益纠葛，渐渐走向敌对。谭炳文是香港配音界的始祖人物，同时也是一位全才艺人，能演能唱，播音主持也不在话下，而且每一项都能达到很高的成就。2020年他的离开，香港整个演艺圈都在悼念，包括谢贤、罗兰、薛家燕、杜琪峰、古天乐等。十一，林文伟。林文伟饰演的博尔术是铁木真早期的跟随者，和木华黎、博尔忽、赤老温合称四杰。林文伟香港资深演员，早期参演过不少邵氏电影，八十年代加盟 TVB，《流氓皇帝》《上海滩》等剧集都有他的身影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他也参演过黑社会，在里面塑造火牛一角。十二，罗国维。罗国维饰演的段天德在剧里是个十足的小人，杀害郭靖的父亲郭啸天，间接害死自己的伯父焦木大师。罗维香港甘草演员，七十年代就已出道，演过古龙剧《楚留香》，
八九十年代多参演金庸武侠剧，诸如《鹿鼎记》《倚天屠龙记》《笑傲江湖》《天龙八部》等。印象最深的还是《天龙八部》的苏清河，一直秉承师父无崖子的命令，替他寻找有缘人。十三，何必坚。何必坚教木和尚错信自己的侄子段天德，请来江南七怪和丘处机对阵，害得双方两败俱伤，最后拼尽力气想杀死段天德，自己却命丧黄泉。何必坚算是武侠剧中的和尚专业户了，朱茵版《射雕英雄传》再次出演焦木和尚一角，另外还有八二版《天龙八部》《决战玄武门》《陆小凤之凤舞九天》《武林世家》《倚天屠龙记》《日月神剑》《笑傲江湖》《黄日华版天龙八部》中，不是高僧就是房丈。十四，谭一清。谭一清饰演的完颜景是金朝第六位皇帝完颜洪烈的父亲，剧中对杨康颇为喜爱。谭一清香港第一代广播人和电视人，在立德电视、无线都待过，多塑造武林前辈和高僧的形象。印象最深的还是黄日华版《天龙八部》的智光大师，是一位济世为怀的前辈。电影上也客串过不少角色，诸如《江湖》《龙虎斗》《灵幻先生》《奇迹》《群星会》等。十五，白文彪。白文彪饰演的梁子翁是完颜洪烈手下五大高手之一，人称“森仙老怪”，实力应该和柯震恶差不多，养了几十年的大蛇，最后便宜了郭靖。白文彪也是老前辈了，身兼教师和演员两个职业，从事越剧艺术工作，培养了不少越剧曲艺人才。他早期和李汉祥合作过，后来加盟 TVB， 参演过《家变》《奋斗》等经典剧集。九十年代在《十家种地》《忠义群英》《新精武门1991》中都有他的身影。十六，何李楠。何李楠饰演的彭连虎同为五大高手之一，外号千手人屠，武功仅次于欧阳克，后来被周伯通捉住，囚禁在重阳宫数十年。何李楠香港镖王，被称为中国飞镖界的第一镖，演员虽然只是他的副业，但依然兢兢业业，努力塑造好每一个角色，参演过几十部剧集。如今八三版《射雕英雄传》已有16位演员不在了，另外小说原著金庸先生、导演王天林、歌曲作词者黄沾、演唱者罗文也都不在了。以上十几位曾经为我们打开一道武侠大门，如今他们离开了，但他们塑造的经典形象永远活在我们心中。今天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您对今天的内容有何感想呢？如果喜欢我们的话，请按赞鼓励一下吧，还有别忘了订阅黄金年代哦。我们下期视频再会。